弟兄姐妹，很开心可以今天在这里跟大家，在一起。我们有了教区 kick off 的时间，然后也很开心可以去今天来带一个圣餐的时间这样子。那待会呢是整个教会的一个圣餐的时间。那我们一般来说，我们都会提醒大家说，如果你是新来的朋友，那你呢可能不知道什么叫圣餐的意义，然后待会可能也会有饼和酒pass 过你面前。其实老实说，饼就是一个白色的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做的，然后酒呢是葡萄汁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不知道它的意义的话，你可以不要用它，没关系，因为老实说也没有很美味啦。但是呢，我想在这个特别的时间，想去也分享一些最近还蛮有感触的事情。那我也鼓励大家每个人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时间，大家可以去反省，可以去思考。那我们的生命到底是为什么来？我们又要往哪里去？这样子。最近呢，看到首先从一个报道开始讲这样子，在一个新闻上面看到一个很好笑的报道，他说他要拿那个一氧化二氢，对，一氧化二氢，然后拿去呢谋杀教授，然后呢他说一氧化二氢很毒，所有我们呢只要服用这个东西之后的人呢，100%会死亡。有100%的致死率，而且所有的任何的东西呢都含有它，所以它很危险这样子。大家知道一氧化二氢是什么吗？水。那为什么说水是很恐怖的物质呢？使用它之后呢，100%会死亡，而且呢，所有身上有癌症的人都含有它。废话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人就是100%就会死亡。然后呢，昨天又在一个弟兄的脸书上呢看到那个。他去那个2兵打卡这样，然后他也是写了同样的话，让我觉得很惊讶。他说，出生证明上你应该要注意这个100%的死亡率。那为什么这样讲呢？因为死亡是每个人的结局。那实在很不想在大过年的现在还元宵刚过完，很不想触大家眉头，但是这就是我最近的感触这样。先跟大家分享一句我觉得这意义深刻的话。传道书第7章第2节这里，他说：“往招上的家去呢，强如往宴乐的家去，因为死是众人的结局，活人也必将这事放在心上。”他说：“死是众人的结局，就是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可以逃离死亡。所以，老实说，人类这个种族100%的致死率这样子，这是真的。那为什么很有感触？因为我上礼拜也去了2兵，去了2次。那不是因为身边的人怎么样，是因为我处理的一个我是一个社工，那我负责的一个个案呢，他在上礼拜一早上的时候往生这样子。那其实那一天我还蛮惊讶的，因为他才刚从医院出来没多久，然后我把他安置到一个养护所去过年，然后。过年过完呢，我还带他去看病，然后医生还说什么没什么大问题，然后在上礼拜一早上7点，本人已经起床，但还想要赖床，突然间接到电话，然后就说个案往生。那之后呢，我就是有个很长的时间的，就是有一些比较行政的流程，因为他在养护所往生，不是在医院往生的。那大家都不会知道这件事情，就是说。如果你不是在医院往生呢，就不会有人帮你开死亡证明。那呢，一般来说，如果你在家里面呢很安稳的就离世的话呢，你可以请卫生所的医生，或者请葬仪社的人帮你做所谓的行政相验，也就是说会有人帮你开死亡证明，这是没问题的。但是如果你呢非死得其所，这个时候就要请警察过来，会进行所谓的司法相验。那什么叫司法相验？就是后续呢会请检察官。警察，然后还有法医，然后去做一个验这个大体的动作，然后确定你的死是没有什么奇怪的东西。那如果当然你的死是因为什么刀杀、什么毒杀、什么那个，那当然就进入另外一个流程。但基本上我们就是要跑这个流程，所以我礼拜一早上呢去警察局做笔录啊，然后后来呢下午我去检察官同意了，我们可以把遗体呢接到那个2兵去，我就去那里等。然后呢，还要暂时当一下家人，因为那个家人我还没有联络上这样子，然后所以就暂时当一下家人，签一下这个
和平的监管流程。然后警察就说：“那你明天还要来哦，来干嘛？”检察官可能会想问你问题，所以我要参加相验哦。对，所以呢，隔天早上我又在殡仪馆出现了，然后那时候就去了，然后检察官、法医，然后还有刑事鉴定组，哇，都出现了，然后家属也找到了，然后我后来就去，然后家属就说我已经大概30多年没有看过他了，不知道他是谁，那就没办法了。那个检察官就说：“那你要不要这个帮忙看一下？”我就说：“好啊，看一下。”我也没有什么经济，然后就去，然后看一下，确认一下死者的身份，就是我的案主，然后就开始，然后又去了另外就开始又有一些琐碎的流程，然后最后结束就是帮案主还有家属呢联络怎么样处理后事的事情。其实整个事情发生的十分的突然。其实礼拜一早上我是想要借由我感冒的事实想要请假这样子，想不到万事都不是像你想象中的发生。那一整天我都在跑东跑西的，然后大概就是一直处理很多的杂事这样。很多的事情在处理的时候，我一直在想说，这个为什么没有在他还在世的时候处理？家属当天马上，我找了很久找不到的家属，当天马上就找到了。那当然也跟家属历经了很多的对话，然后说，30几年真的没见了，然后他没有抚养过你，但他还是你的妈妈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在跟他做一些对话这样子。那在整个过程中，我也思考了很多的事情，也包括思考了到底有什么事情是我在这个个案上我还可以做，但我却没有做的，或者是会不会我不该做什么，或者我做了什么，会不会造成他这样的结果？但仔细去思考，可能都没有什么，在真的工作上面其实没什么可疑的地方。但在我的心理上面还是会有一些冲击，也是在他说，包括在他住院那段过程，或者在他整个在养护之家那个过程，到底有没有去有比较多的关系？会不会也在思考说，他整个人在经历这个生病，然后到离开的过程中，他其实会不会十分的孤单？因为其实他从一个很不熟悉的地方，又去了另外一个不熟悉的地方，最后在一个不熟悉的地方他离开了，会不会有这样？会不断在思考这些东西？那当然，某些程度来说，个案的死亡对我来说是一种思考，可某些程度来说，我也在思考，那到底死亡代表什么？如果说这是必然的东西的话，其实如果你打开圣经，你会发现圣经不断的去跟你说，死亡也是一个必然的过程。我曾经很久以前听过一个讲道，他说人生呢就像是跳楼，因为你一定会死，所以就像跳楼一样，只是你不知道你是从第几层楼跳下来这样，因为你不知道到底应该说你不知道你离地面多远，可能你已经离地面大概1公分了，用个披萨饼就可以过去的那个过程，也就是说你可能下一秒，可能你离地面还有108000米，可能你还要过很久。如果你还要过很久的话，你就会担心现在所谓的眼睛问题。但是如果你还离地面很远很近的话，你就不会担心那么多。可是永远呢，你都会必须要去思考这个问题，因为就像圣经所讲的，死亡是人的结局，活人必将这个事情放在身上。但我们要怎么样把死亡这件事情放在身上呢？对于刚刚发生这件事情，我不断在思考的是，的确我好像还可以再做更多，在每个人的生命当中。但我也在思考的是，的确我们的生命也需要有更多的盼望。其实如果你打开圣经去看，或者是我们再回到今天的议题，我们去说，今天我在带一个圣餐的时间的时候，其实圣餐是纪念耶稣的死，他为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上。可是另外一个部分，他也是在纪念另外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他在纪念耶稣的复活。他为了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上面，而且死后3日复活。圣经上在哥林多前书15章19节这段，他是这样讲的。他说：“我们若靠基督在今生有盼望，就算比众人更可怜。但基督已经从死里复活。”我马上就把它讲完。我本来想要有个转折。他说：“我们若只靠耶稣在今生有盼望的话，其实我们很可怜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盼望永远都只有在今生的话，我们是很可怜的，因为表示我们只能追求很多的乐趣，然后来娱乐我们自己，来让我们忘记死亡的事实。
但是他这里有个但，他说但基督已经从死里复活了，成为睡的人出手的果子，死既是因一人而来，使人复活也是因一人而来。他说，对我们基督徒来说，对这个圣餐的意义更深的来说，我们除了身上去纪念着耶稣的死亡以外，我们要去思考耶稣的复活。圣餐与十架永远都跟耶稣的死和复活有关，就像我们的生命也永远跟死亡和复活有关。也就是当我们去思考我们的生的时候，我们要去思考我们的死。也就他常常会提醒我，我必须要在这个在有限的生命里面，我不知道是下一秒、是明天，还是后天，还是60年后，但是我要把握每一刻我的过程。同样的，耶稣的复活也是，我知道可能我会常常做错事情，我知道我可能会常常的需要每一年都定计划，我也知道可能有些时候我们总是在做一些后悔的事情，但我也知道我永远都可以在每个时间点里面我去做决定，我要改变，我想要去更靠近耶稣，我想要去付出更多给我身边的人。我陪伴我儿子的时候，我可以不要玩手机，这都是每一天我可以做的事情。我相信今天圣餐，耶稣的复活和耶稣为我们的死，对大家也有很多的意义。所以我希望今天大家我们去重新的去思考这个问题，尽管是在过年，尽管是在一开始，但是我们就思考这个问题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唯有思考这个问题，我们的生命才会过得更有意义。所以今天我想邀请大家，我们重新的去审视，我们重新的去检视耶稣的死和复活对我们生命的意义，还有我们可以重新做什么样的决定去面对这个事情。然后让我们在圣餐开始之前，我们一起低头做个祷告。亲爱的神啊，真的很感谢你，感谢你在2000年前赐下耶稣，让我们呢去明白他的死呢，然后也去明白他的复活，让我们去看到他的死呢，已经让我们脱离罪的毒钩，脱离死亡的毒钩，也让我们知道呢，我们现在我们活着是因为他，而我们也愿意为了他呢，去活得更丰富、更精彩、更把更多属于他的爱呢，去分给身边的人。只要祈求你呢，带领我们每个人去思考并纪念这一刻，不只是在圣餐的时间，而是在我们活着的每一刻，我们都知道我们身上带有耶稣的印记。很感谢你，这祷告奉主耶稣基督所求的 Amen。